家姑娘这么倒霉？青州西云，你武功虽高，但其他比起西云还是差了许多。黑风心，交出你手里的韩家药方。用我的计划来坑我，有意思。我若不交呢？这可由不得你。看来我们暂时回不去了。川宇，你先返程，看一下家里情况。钟离，你跟我走。公子，这次出来本身就耽误了不少功夫，若是被人发现您不在府里，恐怕会有危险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拖太久。这一次说不定会有大收获。家里有情况，随时跟我汇报。是。他怎么样了？这孩子受了惊吓，想必他这几日除了昏睡就是从睡梦中惊醒了。我已银针让他放松心神，可以好好睡上一觉了。谢谢你啊，我帮他说的。现在要算一下我们的账了。什么账？这法子不是你想的吗？想算账的话找你自己吧。若是我孑然一身，自然懒得算计你，只是不想让这孩子看到这样的场面。我看你内心依旧不顺，你既然已经得到了韩家的药方，为何不找到佛心丹的做法为自己解毒呢？这是韩家的东西，就算我再需要也得问问韩普的意思。孩子受了惊吓，一直没有开口说话。那你去韩家盗药的时候怎么不这么想？我那是为了救人。既然断魂门的人找了你，可有什么发现？想知道线索就要付出相应的代价。黑狐狸，我怕是被你卖了还要帮你数钱呢，磨磨唧唧的快说。我在尸首上发现了这个银叶，这个上字是什么意思啊？一些豪门大家为了防止银叶丢失，便会在银叶上做些记号。这个银叶指向了一个家族，余城上家。余城两大家族之一，实力雄厚，富可敌国，所以是他们串通了断魂门要夺韩家的药方。可这是为什么？去问问不就是了。倒茶。你让我给你倒茶？这位子本就是为钟离留的，这茶自然也是钟离来帮的。如今你占了他的位置，当然要做他该做的事情。不过你也可以选择和他换一下，你去赶车。好，我给你倒茶。你这茶艺倒是比钟离好得多，要不考虑来我这儿当个侍女，我也好每日喝上一壶好茶。好茶没有，拳头倒是有两个。我还真想领教一下你的凤啸九天呢。
那就不知道你的蓝暗天下能不能接得住。你这样不肯吃亏的人真是前所未见。要知道这世间之人如此之多，你又怎能全部见过？前所未见不过是你见识的人太少罢了。并不是所有人我都看得上。这人人都说皇朝孤傲，我看你才是真的孤傲，就没有人能入得了你的眼。也不是，还真有一个。说说，说出来让我听听，哪家姑娘这么倒霉？青州西云，你武功虽高，但其他比起西云还是差了许多。我猜你定是没见过她。要知道西云十岁方做出论景台十策，名满天下，之后更是流失众多，文采冠绝古今。杯酒诗意何与狂，苦吟且称斩愁伤，余风浅暗难知命，雁落他乡亦断肠。你怎么了？这首诗爹爹也教我背过。哭出来吧，哭出来会好受很多。钟离，停车，把我的食盒拿来。公子，我们好像已经没有食物啊。我不是让你备了些食盒吗？都被风姑娘给吃了。备的也不是很多，谁叫你的食盒做的这么好吃啊。饮泉水榭对你的评价里有一条，爱吃，我觉得有误，你根本就是贪吃。这荒郊野岭去哪儿找吃的呀？我一看你这个人就是娇生惯养，若有一天流离失所，你就是被冻饿而死。等着吧，我去找吃的。既然你已经开口说话了，有一事需要你帮忙。当归、辛夷、简秋、鸡笼木、天水莲子、万里红，这些都是佛心丹的药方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你父亲过寿那天我就看到了药方，我答应你，我不会拿韩家的药方作恶。既然你已经知道了药方，又有什么要让我帮你的？可我试了几次还是不能成药。你试了几次？吉龙木、天雪莲子、万里红都是千金难买，你竟然试了几次？我只剩最后一份药材了，不能失败。你没有中毒又为什么要炼丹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为了白风夕姐姐吧。我看他的气色，体内还有一些余毒。白风夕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救他不仅是为了帮我。你之所以没有成药，应该是因为催药的方法不对。你要出去。瀛州，我们来带你回家了。命人开墓，将瀛州的躯体带回冀州，国礼安葬。
世子，我派人查看了轩山的情况，并没有发现白风夕的尸体，应该是被黑风夕带走了。那玄极令应该也已经落在了黑风夕的手中。瀛州拼命守护的东西不应该落入别人手中，就算是黑风夕也不行。命人查探黑风白夕的消息，我倒想亲自会一会这两位绝顶高手。是。交出白风夕，交出玄机令。我早就与各位说过了，我师姐还未回来。你说没回来就没回来，让我们进天双门看看。诸位是想要闯我山门呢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到底几斤几两。要想进门，先打赢我们再说。住手！参见小门。诸位是要与我天双门为敌吗？白老英雄，我们自然不愿以天双门为敌。玄极令事关天下，我等不过是想得了玄极令，护送回帝京，以解天下争端之局。难不成天双门想要私吞了玄极令吗？我天双门并无此意，若你再信口胡言，再赞我天双门，白某就要不客气了。白老英雄和天双门，我们自然是信得过，只是这白风夕。风夕是我门下弟子，他自然也不会要这玄极令。不过诸位若是堵我山门，扰我天双门休息，我便不会善罢甘休。白老英雄告辞。告辞。师姐真会惹麻烦。好像前两天你还缠着镇上的说书人说了三遍玄山大战，还止不住地说那白风夕是我师姐。我那是为了天双门高兴。桂月，带着回去吧。是。安普已经睡了。多谢你了。这次是替谁谢我？这次是替我自己。普儿给了我一颗复心丹，我知道药材必定是你提供的。我只是不想到了余城反倒被你拖累。你到时候别拖累我就好。倒有些饿了。喂，两个时辰前我们刚吃过晚饭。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我的肚里连着一片汪洋。走吧，吃点东西。我不饿。你饿了？你身上没钱？不是没钱，这个东西太沉了，我带着不方便。走吧，别耽误了，赶紧吃点东西，要不然我就打着你黑风夕的旗号到处吃霸王餐。